娃三对撞一死二伤，父母悲痛打气忍不住。车祸现场消防队分秒必争，忙着将受困驾驶救出车外，而站在伤者跟救护人员之间的是昏迷驾驶的父亲。车祸发生在苗栗知名景点九华山山路上，27日上午10:30发生的对撞车祸。当时的情况是我们正常在行驶，那部车不知道为什么忽然之间很快的就逆向就过来了。36岁厢型车彭姓驾驶当场无生命迹象，而他的父母就在九华山附近摆摊，听到事故赶到现场，看着儿子陷入昏迷，悲痛握着爱子的手为他打气，但送医后仍告不治。白发人送黑发人的无助父母，难过的紧紧相拥。另外，游览车驾驶跟女乘客共两人轻伤，总共24位。事故原因初步研判是厢型车跨越双黄线造成，一场车祸夺去爱子，心碎的父母这年关要如何度过？地方中心苗栗报道。